房子会太多吗？再来勾橡果。汤圆还在那，多多啊，多多啊，嘿嘿嘿嘿嘿。但有一只小虫停在我手上，我害怕极了，把它甩开了。大虫，虫要去，当时的我害怕极了。电池。闪，嘿嘿，勾追。去年打包好的，吃电池大赛，我也要电池。只剩2片，怎么办？2片站住。
先过来吃。哦。熟吗？哦，好好喝啊！给我酱。吃肉。第3盘，就是外面在外面煎不出那个脆脆的感觉，不知道是因为有一点点退冰，随便煎一下好了。暴力！我们带了蜡烛，但是我们点的是蚊香，蚊香更香。胖胖精湛。胖胖精湛很弱哦。啊，不然蚊香更香就很强嘛。带我的电灯去充电，让它睡吊床好了。乖乖充电哦！我不敢比你快啊。我们比的是谁卷的比较漂亮。垃圾袋对啊，在那里面啊。在哪里面？今天偷懒，今天要吃这个厉害的咖喱饭，认识的咖喱，台中店面很好吃，这个是新出的料理包。哦，风很大，相机一直晃。你看一下有什么？嘿，人间升格。哇，cheese烤饼，洋葱猪肉，这个是什么？坚果鸡肉，耶！现在要加热烤饼了。完成了我的圣诞大餐哦！偷懒，太赞了吧！这一位是鸡肉咖喱，这一位是猪肉咖喱，这个超夸张的啦，超级夸张的！哇，炫耀！
哇，修哎！嗯啊，所以我叫你先吃这个啊。要这样子吗？对，啊你小心哦。好好吃哦！哈哈。哦，还有蜘蛛了，蜘蛛网。对。哇。好像去跟泰迪去的那一间。居然吃得出来。所以真的是那一间哦。对啊。好吃咖喱。哇。有够方便的啦。放在家也可以吃到哎。对啊，而且吃起来跟他们店的差不多。今天不是乌鸦了，是鸭。鸭。但是它们也是一样的啊。你刚好像想到什么事情，然后啊了一声。说什么呢？到底在说什么？冒了。丫丫。那手会亮晶晶的，你要小心。这安尼啊 ，Merry Christmas。我刚刚，我手亮晶晶的。对啊。用手洗一下。用手洗一下。用水洗一下。防腐太多了，这样子。你先拉看看。我的圣诞树坏掉，少一只脚。这位先生正在帮我做木工雕刻，他说在吊床上面比较有 feel。再次，1、2、3。我现在来洗刘海，然后毛巾在我的水槽洗刘海。备料完成，面糊、章鱼跟酱料。哎，柴鱼在哪里？
嘿。你看哦。好烫啊！我这次没有带我的星巴克女神，但是我今天带了很多姜饼人，他们超嗨，哈哈，好可爱啊！宝贝电音，你让章鱼烧跳起来。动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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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跳到冰箱都在震，他们越来越激烈了。我都不知道，哇，好激烈！为什么？我们师傅说这一盘做的很好看，强烈要求再拍一次。耶！哇，这次都不会粘呢，你已掌握经过诀窍。上一次的那个训练。训练，哦，跟你的头一样圆。哇，好爽哦，好咸哦。好了好了，坚持。职人的坚持。哦。OK，どうぞよろしく。我来呀！比赛，先给佩佩煮一个热红酒，这个是我前几天收到的味侣，好可爱哦，香料包，一整根的香草荚，这里还有一根姜饼人勺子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哦，好酸。再煮汤圆，小丸子，这个是爱买的吗？对，爱买的。哇，里面也是小丸子的耶，花生粉跟芝麻粉，太可爱了吧！两个口味。这个是要自己包哦，不是啦，你可以吃汤的，然后你也可以把它撒在沥干。上面，对。对，哦，汤圆果粉超好吃，它上面写花生跟芝麻，你要吃几颗啊？应该可以吃到几颗哦。我也觉得我应该可以吃到4、5个。你可以吃10个吧10个哦，10个就是一包呢。哦，是啊，10个一包哦。10个啊。 10个，哈，那我就是先煮6个。蜜芝麻汤圆搭配花生，双重美味。我们是吃综合的，混搭好不好？宝是土，你不是最爱？吃土，对。很像土。哦，好香哦。啊，有点可爱。变成万圣节，哎，蛮可爱的吧？没有，很可怕。不要催眠自己。我要吃我的万圣节。啊，那香饼也太多了。哇，完全变魔羯。哈哈，这一集要从头看。嗯。知道了。
你不要走！现在是早上了10:38。帐篷里面很凉，不想出去。哇，太阳！我出门前收拾衣服的行李袋被大尿尿，我用了好事多的保冷袋。这保冷袋是真的蛮好用，因为它弄好可以变得很挺，有点像一个小桌子这样。在外面呢，我都会穿拖鞋配袜子，就是预防一些小虫子或者是沙啊、土啊跑到脚上，会一直想要把它剥掉，就直接穿袜子防御，又可以保暖。哇，收入味，太猛了！我的风好大，站板好晃。他送我，他送你得到了银主送的一个柠檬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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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长哦！我那天去买那个法国面包的时候，找超多间店，第一间去全联，然后全联法国面包就是有果香蒜的，然后很小条，就是切起来没有感觉，然后就再找，第二间都没有，第三间也没有，最后找到了超大根芭蕾面包，芭蕾面包好吃哦。买了一个椰奶油，看起来很好吃。比方不会烫了，不会烫啊。手把，我手把不会烫。
刚刚有拍到吗？刚刚有拍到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有拍到了。不不，不会可以。我要来吃超级舍不得吃的蕾丝饼。Hello， 为什么不跟我对焦呢？等下吃晚餐了，所以我只能吃一半。呼呼，要吃吗？好啊，谢谢啦。哦，这真的超好吃的。今天要看什么电影呢？在户外的话，看什么比较合适？好像不可以看太认真的影片，因为会分心。静置的时候，在下面垫一小块奶油，也是可以的。没火了，在这个关键时刻。一只鹅飞到我的菜里。哦，你要救它吗？它走了。哇，太浮夸了。很浮夸吗？我跟你说，饭超好吃的。我刚偷吃了一个，像油崩啊。想吃圣诞大餐。对呀，圣诞大餐。太浮夸了。哇，太好吃了吧！可以吗？可以，好可以。你看油崩。牛肉也好好吃啊，很嫩啊，牛肉超好吃的，我可以把整锅吃完。气死快了吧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他们当地的啤酒，小米马告啤酒。马告，马告好喝吗？好喝。马告不是一个香料吗？胡椒？胡椒吗？胡椒啤酒，你最爱的。好喝。鱼竿借我们的投影机，我爱鱼竿。那是极光，对啊。太假。就是极光比较高级。抱歉。看一看。哦，它这极光是已经长曝过后的极光。不行，我怎么会有这种坏念头？圣诞老人出的极光就长那样。你想我？我想去。想去哪里？那里。那里都是绿幕了。啊，不行，我不能有这种想法。我正觉得你要跟圣诞老人道歉呢，什么绿幕？我想出来了。摆一下。哇，太够追了吧！没摆下去。耶，出
大家圣诞节快乐，圣诞节新年快快乐乐，天天平安，天天开心，赚大钱，你这个月亮有点多。比生日愿望还要多。1、2、3，开动！开动！嗯。锵锵！哦，中路。要放大军。我没吃的啦。讨饭集团。